中国的塔里木油田是中国石油天然气集团公司拥有，它通过西气东输管道为华东约120个大小城市的4亿居民和3000家企业提供天然气。新华社1月7日报道，直到2020年，该管道年总共提供2700亿平方米的天然气。报告指出，该管道每天将输送9500万立方米的天然气。中国的西气东输管道始建于2004年，最初每年输送3.5亿立方米的天然气，后来逐渐增加到每年超过250亿立方米。当时维吾尔族组织强烈反对该项目，警告该项目不仅不会使当地居民受益，而且还会破坏环境并减少维吾尔人的居住空间。观察家说，尽管农业油田向4亿中国人提供天然气，但产气区的维吾尔族人却无法使用它。中国政府目前正在维吾尔族村庄发起一项名为“房地产登记和证明工作”的运动，以对维吾尔族农村居民的财产进行登记。根据官方阿克苏公报，阿克苏地委已在各个县的村庄设立了房地产登记站，该地区已完成房地产证的登记和发行，签发了385296证。根据这份报告，中国政府表示，此举是对国家和人民的重大利益，保护了农民的权利，保障了财产权。但是，国外的维吾尔观察者则认为，这是对维吾尔人私人权利的严重侵犯。不动产是一个含义很广的术语，不限于土地和房地产。观察人士表示，中国政府过去以各种借口夺取维吾尔人的财产。据报道，该运动正在维吾尔自治区的其他地区进行。印度军方表示，中国解放军1名士兵在拉达克迷路，误入班公湖以南印度控制区被扣留。印度军方在一份声明中说，这名中国军人8日越境进入班公湖南岸的印度一侧区域后被印军拘押。声明说，正在按照规定程序处理这名解放军士兵越境事件，调查他是什么情况下越过实际控制线。事发后，中国边防部队向印方通报，并希望印方协助搜救救援。去年5月开始，中印军队在两国边境持续对峙，6月爆发伤亡的激烈冲突。巴西卫生当局安维萨周六表示，由圣保罗医学中心不丹丹提交的紧急使用由中国科兴研发的武汉病毒疫苗的申请缺乏一些相关信息。安维萨在一份声明中表示，不丹丹并未告知参加科兴的疫苗实验的参与者的年龄、性别或合并症。卫生局说，该申请还错过了有关第3期实验的疫苗免疫原性的数据，以及有关参与人数的一些细节。圣保罗州的官员上周表示，该疫苗的有效率为 78%。目前，土耳其等国家参加第3期实验。美国副总统彭斯将出席当选总统拜登的就职典礼。彭博社引述2名消息人士指，副总统彭斯将出席1月20日举行的当选总统拜登的就职典礼。特朗普在上周5推特账号被封前的最后一条推文中表示，他将不会出席拜登的就职典礼。在美国6日爆发特朗普示威者入侵国会大厦的冲突后，特朗普1月7日发布声明称，尽管我完全无法认同大选结果，事实也证明了这一点，但他表示会保障在1月20日有序过渡。吉尔吉斯斯坦中央选举委员会数据显示，初步数据表明，扎波洛夫在总统选举中大幅领先，得票率为 97.2%。吉尔吉斯斯坦1月10日举行了总统选举和决定国家政体的全民公投。2020年10月4日，吉尔吉斯斯坦举行议会选举，多个落选政党对初步选举结果表示不满，举行抗议集会并与警方发生冲突。集中选委当月6日宣布议会选举结果无效，总统帕尔洛夫代行总统权力。
该委员会表示，81%的吉尔吉斯斯坦民众支持总统制。